染头发前一天不能做的事。一般建议染发前一天不要洗头，还是洗头不要护发？不要洗头，不洗反而多一层保护，是吧？让你的皮脂留在那个表面上。因为护发之后很像那个冷毛鳞片，很像就被保护起来了，这样是不是不容易上色？可是你不洗头，你就不会护发。原来也不错。今天晚上九点，东森综合台，全民新攻略。